又看宜兰的有一个地名的，甲这个我伊的一个地名娇鸟。啊，意思够共。嘿，你想看，人有当时啊吼，你无闲莫共吵，莫共高高甜。高高甜。嘿，用嫌错人耳。错人耳。嘿，共高高甜。啊，这是要摇声咧。啊，拄你无闲啊吼，莫伫遮吵人。人讲咧，啊边仔头去啦，边仔头去啦。所以咧，你约一个地名，看3款的啊。阿爸，你拄有讲过哦。嘿。边仔头，对无？哦，你讲边仔头。对啊。哦，巧。边仔头，人讲定讲呢，你边仔头去，莫吵啦，吼，莫娇鸟，莫高高甜。所以讲这个边仔头，这个头嘛是宜兰的地名。嘛是地名就对。对哦，伫壮围遮咧，或者做边仔头，伫这过岭国小。啊，你讲像伫梅花湖，东山梅花湖遐边仔嘛就有做个边仔头。迄嘛边仔头。有哦，所以讲毋通看这头地名，这真普遍哩咧。所以讲这嘛是头。哦。啊，要讲尾。尾。互你想看，看有啥尾啊无？什么尾？啊。简单啦。水尾。水尾嘛是尾。水尾。车尾嘛是尾，路尾嘛是尾，工尾嘛是尾。啊，佫有水尾。你讲2、3项啊，看讲会对。讲有3项啊，要哦。你蛇尾。哎哟，这我对尾就较无有印象呢。你想头无想尾，阿爸甲你讲，嘛像咧拿尾。拿尾。打起啊就是拿尾。拿尾。嘿，啊嘛有一个做公仔尾。哦，公仔尾哦。公仔尾吼，这嘛真出名。啊，周仔尾。白龙船、二龙船遐，迄嘛是叫做尾。尾。迄嘛都尾。你讲咧五吉遐有一个大鸡尾咧。哦，大鸡尾。嘿，这在宜兰的拢是真出名的所在。花莲遐嘛是水尾真出名的风景区咧。啊，我知影吼，像迄个溪头啦。虽然是吼名真土，但毋过吼，迄个小所在吼，如今也变成大风景区啊，敢毋对？是啊，溪头啊。你看我对头较有兴趣，你看记较牢，你看。哦，你讲头，我嘛是有头啊。桥头嘛是真出名啊。高雄这个桥头，桥头乡嘛真出名。水头嘛是真出名，真土名。是。但是水头你看，在金门迄水头咧，是偌只出名，大家拢知咧。所以讲咧，阿爸嘛是有头啦，啊嘛是爱有尾。人拢嘛有头，哪有可能无头咧？对啦，所以尾爱顾啦。阿爸，什么是一格啊？什么是二格啊？啊头甲尾，讲是什么意思？你知影格掉啊啦，头尾掉啊。啊，听甲无煞煞咧。你要知格啊？系啊。你要知做啥尾哦？是啊。你城呢？这个爱了解，爱知啊。是。阿爸咧做一个味菜，互你猜。家母咧去嫁着阿公啦。嫁阿公。家母咧。家母。哪会去嫁着阿公？请问阿爸吼。讲一个地名哦。爱讲地名哦。佫是地名哦。有啊。地名嘛，我想看觅。啊，到底都爱结，甲拄仔甲结有关系咧。五格，对无？五格啦。错误的结合啦吼，看做五格。哦，那才趣味咧。赞啦！这个地名吼，咱来会记。好啊，安尼又对啊吼。对啦。安尼阿爸，你搁讲啊，甲我解释一下啊，紧嘞。过来咧，你想讲围吼？嘿，围。咱讲咧，较早头城，就写头围吼。啊，汤仔城或者汤围，像四城讲做四围，土围吼，其实呢，咱讲做土城。你做土城？啊，意思就是讲，迄围咧爱读做城。哦，意思是讲围甲城是共音共意思。是咯，较早咧，伊直接写。土围吼，咱拢爱讲做呢土城、头围，啊，为了嘛读做土围，但是迄是文音，即摆咱咧白讲做头城、四城。原来哦，以前地名哦，
拢遮尔啊土啦，袂遮尔啊土名哩。迄其实呢，你讲地名吼，像讲无说呢，啥结啦吼，啥庄啦，啥个即个城，啥个围，啥个口，即个甲咱住在宜兰即个居民呢，即住民拢有关系哩咧。哦，所以就是爱念做头城。嘿，啊嘛有一寡啥个庄啦，或者呢啥个结啦吼，种啥个结啦，啥个口啦，所以即咱有机会再慢慢甲你讲。是，阿爸。今日要再讲地名较好。好啦好啦，毋过地名遐尼啊济吼，啊尾尾到头吼，真正是吼一片天，你知无？我安尼啦，咱都现讲啦。现讲。拄来讲迄个城。城。有啊，石城就是咱宜兰哈，对啦对啦。石城吼。石城吼，我来。过来这大溪，咱拄来讲做糖仔城。糖仔城。吼。糖仔。连唔才甲你讲啦吼，你囡仔人吼，会记得做糖仔城。糖仔城好啦。我做城咧。好啦。你讲咧，茶城嘛是。茶城嘛是城嘛是城吼。啊，就壮围咧，民众城。哦，民众城。壮围嘛是大坎城，啊，壮围嘛是土城，所以伫遮咧附近啊看到真侪。九江啊城哟。哦，哟。迄是吗？有学问，宜兰市啊，较早就是九江啊城。哦。嘿。较早就是九江啊城哦。啊，佫较挖过宜山遐有啥城你知影哦？宜山有啥物城？人有做一个有做阿兰城啊。阿兰城？对啊，还记咯，啊，一个做内城啊。新城？哦，新城遐嘛人讲，啊，所以遐嘛就新城。哦，算讲哦，咱这边嘛有啦，苏加落去啦，拢有拄仔咱讲大部分拢是伫溪北遮的。哦，讲到遮尔啊侪城，遮尔啊侪位，原来是吼拢共音共艺术就对啊啦。这拢是一个地头，一个条慢慢发展出来，所以才有做咧遮一个城。所以讲呢，拄仔讲是溪北。溪北。啊，溪内要城嘛真济咧。嘛真济。火烧城。火烧城。嘿哟，云埔城嘛是城。啊。吼。为什么是遮尔啊歹读咧？啊，就石头城。石头城。迄嘛是城。好好。所以讲呢，像你罗东。罗东。五结。五结。东山。所有遮呢，用城要真济哩。哦。我来换一项啦。好。换味吼，嘿，换来唱歌好无？唱歌我上介意。我就知哦，你想唱歌咧吼。是啊。阿爸有写一篇，用地名写的，有做呢无行唔知名。对啊。你也会记哩啦吼。会记哩啦。嘿。无阿爸，咱同齐唱安尼好无？同齐唱，这条歌呢真长哦，你唱到来天都暗啊咧。啊，无安尼，唱到大溪就好。唱到大溪吼，好啦，安尼就伫大理吼，唱到大溪，好，唱互大家参考看看。好啊，好啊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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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大理天公紧乱做，也大溪喜欢是济人做，北关的海风是风景好。孤山钓日嘛好佚佗啊！夜放过来是我乌石鱼江八位无，我一斤金豆公开咱。先锋五三公，五三公。关上帝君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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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是大溪口，后城出名是地唱歌，福成饼是金面，也三尊的佛祖是上大神。颠簸过来是下坡，龙山水山啊，你倒摆几路？二声过来啊，你倒是大溪，大溪温泉你倒人人踅啊，你倒人人踅。下啊落你下，下啊落下啊你倒海啊落你海。爸，
拄则吼，伫山顶是看细细，啊，即嘛是安尼小记记，敢若是天堂呢。哦，你敢知影了个遮是啥所在咧？什么所在？当然嘛是大溪，啊，所起来就是汤仔城。大溪汤仔城，你敢知影？这名是安怎来的？我敢知影讲吼，大溪泡温泉，啊名安怎来吼？我无想遐济啦。爸甲你讲啦。你讲啊。讲这大溪咧，其实较早做大溪，大的大溪，大溪。大溪。啊，尾个只转音啊，变音变做呢大溪啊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哦。对哦。啊，这汤仔城吼，啊，袂使讲做汤围城。啊，无咩？围就读做城。围就读做城。就读做汤仔城。汤仔城。我读做汤围糕。汤围糕这种有对。无人安尼讲就对啊啦。嘿咯。无吼。啊爸，啊敢有伊用狗来做地名的？有咧，用狗做地名吼。嘿。无济啦。无济。啊，亲像讲清水狗啦，还是红水狗啦。还是这宜山的青狗啊，这拢用狗来做地名。我了解。啊，有一寡咧用鳖吼，甲这鹅来做地名，就袂少咧。啊，有倒位啊？你讲鳖咧，像大溪这有就大鳖啦吼。鳖。啊，东山遐嘛人讲梅花鹅做大鳖。哦。啊，种鱼有一个叫后鳖啊。后鳖啊。啊，宜山咧，宜山的遐有鳖就不哩济咯。哦，啊，搁有哦。成年鳖啦，嘿，软鳖啊啦，做拉鳖啦，拉鳖，这呢啊，真济拢有做鳖咧。啊，我知，啊，搁有天上鳖，小鳖啊，雷公鳖，啊，搁有内鳖啊，啥鳖？加鳖，加鳖哦。内鳖啊，加鳖。我讲内鳖。哦，内鳖我听到加鳖去。啊，无啦，爸你听了唔对。我耳较重啊。是啦，啊，所以讲呢，意思讲呢，用鳖咧来学名嘛，真济就对啦。哦，啊，以学来学名有济无？哦，迄学嘛是袂少咧。袂少。对啊。啊，有啥？爱啥事哦？系啊。啊，爸先讲互你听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咱讲这个。大鳖吼，咱讲灵潭遮呢，灵潭其实呢，较早呢有做呢灵潭湖啦。灵潭湖。嘿。哦。啊，像三星遐吼，伊讲大鳖咧，啊，其实伊尾仔叫号做梅花湖。我也听做是梅花湖咧。嘿，咱是宜兰腔讲做梅啦，梅啊。梅啊的意思。梅花湖哦。嘿，啊，像湖咧要真济哦。所有嘛有圣湖，圣湖，嘿，哎，唔知佫大湖咧，唔知佫生活咧。大湖，大湖。哦，对啊，我是着宜山的大湖。大湖啊，大湖宜山遐。嘿，这嘛真出名，所以讲呢吼，咱小吼，嘿，爱知这地方的名，拢真有意思啦吼。阿仙啊，嘿，阿爸。嘿，咱拄仔咧有讲用这个湖来做地名，嘛袂少。对，袂少。啊，嘛有用鹅吼。哦。这鹅呢来做地名，你唔知知唔知？我当然嘛知，啊无我来讲几项啊看卖。好，你讲下。有苏鹅，北方鹅，搁有南方鹅啊。哦，安怎我你讲起啊咧？袂啊，爸你嘛真够咧。应该有大鹅吼，有伊好做大鹅。大鹅。啊，像这南鹅。嘿。东鹅。东鹅。像外位所在，像猫鹅咧，啊，咱嘛常常听到。哦，是啦。所以这样地鹅来做地方名嘛袂少咧。我做一个味菜，互你叫。好啦，阿爸你讲。人讲牛伫行路。牛伫行路。啊，你叫一个地名。佫是地名哦。对咯，那无我想看卖安尼好无？牛伫行路。牛伫行路。对。龟山。龟山大概差一丝啊啦。无。啊无古路。啊，古路嘛是路，嘛是地名。嘛唔对哦。啊无三岛。哦，要讲查到咧，岛就蒙过啊咧。我看吼。佫唔对。你行路，大有人动的款，你话叫做三岛。啊无。应该古行路是紧啊慢的。慢啊。
万是我才学咧。啊，我知，外学。外学，哦，外学吼。嘿。啊，为讲做外学，你知唔知？外学。你假如是我尔学，你敢唔知？叫做外学啊。哦。啊，叫后壁加学啊，就对了。有啦，迄外学啊。安尼较有安尼较透明啦。有，所以你安尼摇着啊。摇着啊。阿爸才甲你讲。啊无阿爸，好，啊你来甲我讲讲，佮有啥物？咱用这个拿吼。拿哦。用拿来做地户名嘛袂少咧。袂少。你先看。巴拉拿。哦，对，头城巴拉拿。巴拉拿对吼。我先看卖。加当拿。加当拿，对无？哦，阿爸知加当拿，壮围就是加当拿，衣衫嘛就加当拿，我搁想一个，鬼啊拿。鬼啊拿，你若讲着惊，专唱鬼啊就鬼啊拿着。我要讲啊啦。我想着啊啦。是要讲啊啦。我做鬼碟啊拿。我搁加一个碟。哟，你打开我就鬼碟啊拿。哦，是哦。对，啊用拿吼，做地名嘛，有啲壮位吼，遐有一个金蕉拿。金蕉拿。啲固定分吼，固定下对面遐就金蕉拿。咱拢只古水着啊。啊嘛有做柯啊拿。柯啊拿。伫公园较落去啊。哦。啊无我摇一个安尼好无？啊好，你讲。我想看卖哦。粉椒拿。粉椒。遐粉椒拿你嘛知影咧？系啊。粉椒拿你打去啊咧？我免哪知？东学去啊。哦，东学哦。有啊。所以讲咧，粉拿咧，实在是嘛，真有地方性诶。是啊是啊。你搁讲贵个看咧，拄则食看了一个来买。搁拄则食？有咯，啊溜看者。我溜看好啦，我讲一解好啊。巴拉拿。有。加当拿。有。龟碟啊拿。啊对啊对啊。啊，搁有粉椒啊拿。嘿。袂当讲唔对啦。对，莫讲鬼啊拿。啊无，若讲出去用笑对无？有，安咱都爱会记哩哦。好，我会记。地名真趣味啦。嘿啦。除了这吼，你嘛用布来做地名，你敢有想到？用布来做地名。有啊，阿爸讲几互你听吼。好，阿爸你先讲，查某囝再甲你接一个。你是讲顶布啦？顶布。下布啦，啊像鱼布啦，鱼布吼，打起有一个热点讲鱼布吼，啊公布咧，这拢是用布来做地名。了解。对啊，你讲几个啊？我讲吼。公路布。公路布对吼。这个。绿布。伫东山，嘛伫东山嘿，绿布。大布。哦，大布你讲应该过遐吼。哦，咱算讲我迄边就对啊。对咯，啊，你著讲一角是，我讲一角是。好啦，了解。像这布的地名咧，嘛真一人好。是。啊，用这来做味菜，地名来做味菜，我感觉真趣味咧。啥物？搁要考试？目头摸角，摸角吼，安尼吼，好来考，你分数会愈悬，也愈悬。阿爸，你知影心脏安尼哦？吊这，你知唔知？心脏吼，无力啦，爱有吼，做点比较好，你猜拿紧吼。好啦，是。我来讲咧，人讲咧甘蔗大尾。大尾。甘蔗大尾呢，你有一个地名吼。地名哦。甘蔗你知唔知？甘蔗知啊。蔗迄啊吼，你甘蔗头迄啊嘿。不。甘蔗，人讲蔗头吼，甘蔗头这。我知。顶部。顶部哟。顶头搭起啊，唔是布吗？哦，你啊，想甲顶悬去啊？是吗？对。唔对哦。对。顶悬布去啊。甘蔗大尾吼，叫做顶布。顶布。嘿。我来个，人讲闰12月秋吼，闰12月，这秋啊吼，闰12月秋，你有一个地名吼。什么？搁要叫我摇哦？摇啦，你摇唔才好。闰12月秋。啊，这是花溪哦。花溪。花冠的溪，有啥花衣啊？你咧？啊嘛，唔对。啊，诞生咧。诞生，12月诞生。啊嘛唔是哦。12月诞生，我这边我要请人去，我买诞生啊。啊嘛唔是哦。
轮回吼，就变做加出来啦。加出来。嗯。问题是我想无啊，我袂记哩啊。真寒，当做冬天，冬天给加出来。冬天。人才有说讲加冬拿。原来是加冬拿哦。加冬啊，加一季袂寒天，叫做加冬拿。好啦，无我甲你考一条。哦好，你就开。你怎么囝？要考你查某囝？我就不就阿仙，你要考啊？唔是啊，查某囝今年几岁？18岁哩啊。系啊。18要叫我咩啥？要天要地。当然嘛是要地名。查某囡仔嘛，到18岁吼，就变做啥个？变较水啊！变较水。人讲年大18变啊！18变啊，有地名。是啊。啊，你讲一个话知，我确实唔捌。你少年了。好啦，杜比啊啦。我是啥？杜比啊。杜比啊，叫杜比啊，杜要水哦。系啊。啊，猥琐，叫杜比啊。哎呦，阿爸，你会晓你看，你会晓你给我创治，我跟你好啊。无啦，这吼，你老囡仔爱吼爱叮当，做了嘛袂歹啦。袂歹，你知影你安尼甲我考一早起吼，即马搁考，定考，考到我心中拢就无力了。这是你的本钱啦。我的本钱。所以这条你做了真好，爱记，有个杜比啊。杜比啊。杜比啊呢，这地名。我倒位我说袂记啦。你壮位啊吼。壮位啊。我大声。好啦，安尼我会记。较大气你要记开啊。杜比啊，嘟的水。查甫囡仔18岁啊，当要水叫做杜比啊，杜比啊。好，搁较有意思的咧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台语正音。今仔日，咱来讲伫台语内底常常用到的一字，就是“啊”。咱讲这杯啊，这个杯啊，也是讲咱这个鸭仔，这鸭仔呢，嘛是用“啊”字，“啊”这音。咱讲。手表啊，咱讲坐这个椅啊，坐这个椅啊，嘛是来做收音。咱讲地名啦，讲像江仔尾啦、洲仔尾啦，这柯仔拿啦，就是这汤仔城，粉椒拿，这拢是用字，所以这字呢并无困难。过来呢。字嘛对伫咧鼻腔音的后壁的时，共款嘛爱读鼻腔音。譬如讲，咱唱这个衫本身就衫就鼻腔音，所以爱讲呢衫，毋是讲衫讲衫。咱骹，咱缀物件缀菜的骹，嘛是爱用咱讲这个拿，这拿呢？拿本身嘛鼻音，所以讲来讲拿麻，像这拢伫鼻腔音的后壁，所以本身的字嘛爱变做呢过来较无共款的，就是音，譬如讲虫来表示糖